六岁，我要讲的是雌秀跟雄，然后母鸡家，二十一只不一样，三首总是有礼貌，三首让人要微笑，一首是哭要，一首要厚道，七首内心不烦恼，八首口中多说好。十首大家成否大，或是人人能是生，否国净土乐逍遥。一首狼我不解的，二首一次不好，四首是有礼貌，四首见的要微笑，五首吃亏不要紧，六首大人要厚道，七首内心不烦恼，八首口中多说好，九首口中多说好，十首大家成否大，或是人人能是生，否国净土乐逍遥。一首狼我不解的，二首一次三首总是有礼貌，四首见人要微笑，五首吃亏不要紧，六首大人要厚道，七首内心不烦恼，八首口中多说好，十首讲天君子，十首大家成老大，都是人人能知守，守国净土乐逍遥，乐逍遥，人人心想好，世界多美好。谢谢大家。Hello， 谢谢，我是那边在地的中心。阿弟晚安，一年六岁，我要讲的是十首歌。一首人我不计较，二首彼此不比较，三首处事有礼貌，四首真的要微笑，五首吃亏不要紧，六首对人要厚道，七首内心不烦恼，八首口中多说好，九首说教坚决的，十首大家全完蛋。那是人人的时候，透过镜头的小样。谢谢大家。